这里遇到了一个 A3 款的电动工具锂电源，突然间无法使用了，电池堵没有问题，保护板出现了一个常见的故障，输出端的电压显示0伏，明显是不正常的，需要拆开外壳看一下内部情况。拆解开外壳之后，可以看一下，这并不是一个原装款的电动工具锂电源。先将两侧的轻颗纸打开，看一下电池堵是否有故障。直接测试一下电池堵懂正负极的电压显示18伏。单块电芯第一堵 3.7， 第二堵 3.7， 第三堵、第四堵、第五堵都是 3.7 伏，但是保护板输出端依旧没有电压。像这样的情况应该是保护板有问题，我们需要测试一下它输出 MOS 管3级有没有开启电压。电压显示0伏，明显是不正常的。MOS 管不开启的话，输出端肯定是没有正常电压的。现在锂电池堵只用万用表测试它的电压是正常的，无法确定它的输出以及带负载是否正常，于是需要找来电子负载测试仪，接在它电池堵懂正负极上，然后对它进行一个放电的处理。如果说能够正常放电的话，说明这个电池堵是没有问题的。经过测试，它的放电电流在3安的时候能够正常放电。那我们需要再测试一下保护板与各个连接镍片处电压，看看是否正常。有的情况下它的连接镍片会断裂，这里测试的电压就会出现异常，那保护板也无法正常输出。测试了一下这几个部分的电压并没有太大的异常，正常情况下应该需要测试一下它的充放电管理芯片，看看有没有问题。但是稍微看了一下，它这个充放电管理芯片进行了一个打胶的封闭，不太好测试。咱们先看一下它比较简单的测试点。稍微清理了一下保护板上的灰尘，我们再测试一下比较容易的地点，也就是输出 MOS 管。它这里刚才显示的是0伏不开启，现在已经显示4伏。然后我们再测试一下，发现又到了10伏的电压，那就说明这里的元件有可能会出现一个问题，我们需要着重看一下。接着将输出 MOS 管它的各个引脚清理干净，测试一下它的原极和漏极。用2级体档位发现这里呈一个击穿的状态，所以说有理由怀疑是某个 MOS 管它已经损坏了，击穿造成一个时好时坏的状态，所以说我们需要将它们拆解下来做进一步的检测。用热风枪打到300摄氏度，对这3颗 MOS 管进行循环加热，然后将它们都拆解下来，用万用表再测试一下刚才的焊接点，它3级的电压显示是10伏，是正常的，其余各个点位电压也是正常的，没有太大问题。然后又单独测试了一下3颗 MOS 管，发现了问题。刚才测试的第一个 MOS 管，它的原极和漏极正向和反向都呈导通的状态。确定是 MOS 管损坏之后，就可以对它进行一个更换了。首先将它的焊点处加上一点焊锡，之后需要找来一个备料板，从上面拆解下来3颗功能完好的 MOS 管，重新给它更换上。当然了，这里的电压和电流功率都已经要合适了。其实我不建议这样更换元件，如果说不着急使用的话，可以购买一个新板全部对它更换，那样子使用起来更持久。安装之前先测试一下3颗 MOS 管的功能是正常的，然后用热风枪加热之后将它装回电路板。这里使用的是 NPN 型的 MOS 管，具体的测量方式可以找一下以前的视频，都有详细的介绍。将3颗 MOS 管依次放置到电路板上之后，就可以做一下最后的试机实验了。不用热风枪的话，用电烙铁也比较容易拆解和更换。更换完成之后，测试一下输出端的电压，显示18伏就是正常的，输出 MOS 管3级也是10伏。接上电子负载仪看一下放电情况，将放电电流设定到9安，点击开始，可以看一下能够正常放电，没有问题。然后给它接上原装充电器，看一下它的充电功能。接上充电器之后，充电指示灯变为红色，能够充电也没有问题。这样这个 A3 款的锂电源就修复完成了，它的故障原因就是由于充放电保护板损坏造成的。最后看一下这些电芯的内堵值，10毫左右，那单个电芯在30毫左右，还是比较大的。那这一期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我们就拜拜喽。